8月30日，乌克兰军队对包括普斯科夫在内的多处俄罗斯军事设施发起了一轮大规模远程精确打击，发射了自杀式无人机。有媒体报道，估计有部分乌克兰从澳大利亚进口的直板无人机，这些自杀式无人机也摧毁了至少4架伊尔夫76运输机，仅这4架伊尔夫76运输机就价值约 4.4 亿美元。塔斯社最初称有4架伊尔夫76运输机在空袭中被摧毁，俄罗斯紧急情况部则承认有2架伊尔夫76运输机被击中起火。不过，俄罗斯媒体的最新报道则显示，乌军在对普斯科夫的空袭中摧毁了包括1架图夫22 M3 逆火轰炸机在内的总计6架大型军机，机场的燃油设施也被击中。另据报道，俄罗斯情报部门确认这20多架是自杀无人机，是从爱沙尼亚起飞的。